看成王爷阴阳判。惊是朋友，惊困去，惊会忘记你，惊找回有你的记忆。思念的天线，过海过山岭，轻做风送着你的形影。你是讲老公主就是大小姐？哇，本来就是啊！你哦，连你奶奶都拢看出来的呢，今日你这个戆大仔唔知影啦。大小姐，我真正是看袂出来。大小姐，你对我遐尼好，我真正是唔知要怎报答你。我已经讲过啊，我无要求你的报答，只要你有一天出头天，我的苦心哦，就是有代价啊。这摆考试，我一定尽心尽力，我绝对袂让你失望的。我实在挡袂住，我无讲袂用的啊啦。宋公主啊，人阮小姐吼对你是一片的真情呢，到时阵吼，你千万都唔通辜负伊一片的苦心，知无？你莫不要后白讲，转去看我再甲你修理。这是哦，我拜托阮阿姐哦，甲你写的啦。等你到后家写哦，这张批哦，就有伊的用途。啊，搁有这个大娘哦，甲一寡收费，你着特别辛苦边。大小姐，袂用的啦，我袂用去接受你好意啊啦，大小姐。哎呀，安尼唔就好啊？我人家摕半波。这我希望你会当早日回来。慧丽，咱来坐。老坤，大哥，你跟老公，你老公主叫什么名？田老坤。想不到，老大小姐阿爹，就是还是大哥的凶手。嘿，这个罗时候，下兵还无救，参加玉帝，唔知玉帝一连小兄弟进天庭，有何性命之事？根据业务的参照，谢将军、范将军两位卿家为着水鬼求情、投胎转世的代志，踮伫凡间已经15年，确实无法度完成事业，可以出事啊！回避玉帝，少年的不足，有时权责，甘心受冤。但是要受冤以前，小兄弟有一样代志，若无讲出来是袂爽快。讲到这个丢钱的作物是家己自吹的，白当投胎转世，嘛是个人行为，并非属下办事不力。是啦，伊这人是心肝太好，心肠太软，我便互伊投胎转世机会，伊拢甘愿放弃，所以提出了地府生死簿大乱，而且更加做着原地就该死的替死鬼，到尾啊，个个拢变成大富大贵的
命假。那安尼讲起来，这个水鬼张青，还佫伫清潭变成孤魂野鬼。是啊，我与范将军不知如何处理是好，所以困者玉帝定断。上天有好心一条，难得水鬼张青有这个慈悲的心肠，虽然伊行为有悖天理轮回，也毋过值得同情。范将军、谢将军，现在顶面的恁两个继续点干，将水鬼张青的行为随时汇报，我自有定断。神定遵旨。回来啊啦！文英少爷，文英少爷回来啊啦！真是嘞，当然嘛是真是嘞啊！文英少爷叫我都停伫巷仔口呢。文英，总算会当出头天。宋家的做工做嘛，真正有保庇。文英阿弟，你若是有灵性，一定会真欢喜哦。阿母，你先起来。文喜已经得到公平，咱应该欢喜啊！明珠，到这个时阵，你阁叫我是阿母。阿母，你的意思是？哎呦，小姐，你明明都知影老夫人是啥物意思，你搁变青哦，搁嫁就无成啊啦！你是在讲啥？文义无伫的这几年，你甲我是当作亲生老母共款的照顾，伫我的心内，我早就甲你当作是阮宋家的媳妇。你安怎对待我拢记得清清楚楚，绝对袂互文义辜负你。老夫人啊，你实在足厉害的呢！你甲阮小姐吼心肝内唔敢讲出来，拢讲出来安尼。慧丽，你真正够讨厌呢！你看人是你。多谢啦，多谢多谢，真多谢恁大家来啦。我无准备什么物件来请恁，我后壁有煮一寡圆仔啦，慧丽，你带入去请伊食圆仔吼。好，大家对我后壁食圆仔啦！多谢多谢多谢。海啊，那年阿还有人起来，唔知要传什么物件请人呢？孙安大领导。阿娘，文丽，阿娘，我回来。起来，起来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，真乖，会乖囝。阿娘，我离开这段时间，互你受苦啊。讲囡仔，莫讲这个吼，看到你安尼。阿娘受啥物苦，拢甘愿。阿娘，咱免搁住伫遮，官城内底应甲村安带领官府准备好啊，咱顶晚就出发。小太太，互我款一个物件咧。无要紧啦，这物件我等下派人来摕，叫已经伫下口准备好啊，我互你去。文义，你无伫的这段时间，拢是明珠咧甲我照顾，若毋是伊。我真正毋知会变成什么款，你著千万毋通辜负人。安尼是来请求，你甲明珠，互我讲一个话咧，你嘛足久无见面啊。
好无？多谢你照顾我安尼啊！你放心，我袂亏待你的。你讲这是要创啥？我我这个元老爷绝对袂放伊煞。也毋过，身伫这个官场，我看我也是应该先去甲拜访一下才对。为你伤心又何必？为情艰苦又何我想你遐心肝。大哥，总是，你是考着当要转来。这拢是大哥你的宝贝，我才会当有遐好的考运。其实考试甲运气加减有淡薄关系。大哥，你讲对无？阿孙若是生不逢时，就算讲有好的考运，有可能当安怎？大哥，我这摆是孙案代理的身份倒转来，我一定会替你讨回公道，还你一个清白。代志已经经过遮尔久，又可会当找到什么人情着情？欢喜，大哥知影你有这份心，有够。大哥，假使讲毋是你的鼓励，我哪有可能会考到公平呢？你放心，你的代志我一定会替你出头。就算讲你有这份心，你有啥物办法？会用互当年杀害我的老坤认罪？你放心，我已经想好办法。下官刘天贵拜见孙安大人。免礼，老大人，请坐。多谢。老大人既然知影本官是孙案代理，就应该知影孙案代理所负的民间责任是啥物咯。当然当然，无论是朝廷的文武百官，也是参像下官这个小小的地方官，
咱拢爱尽着咱的力量，照顾所有的百姓。老大人真正是疼惜百姓，父母官。不敢当，不敢当。本官拄就任无久，也阁有真侪代志想要请教老大人。假使讲民间有不平之事，咱做官的人是应该要安怎处理？那安尼，咱得打抱不平啊！真好。假使讲这件不平之事牵连到人命，而且中间也有足侪冤情，也阁是足侪年前的代志，咱做官的人又阁要如何呢？花大人，若是安尼哦，更加爱甲代志的真相查核清楚，洗清伊的冤枉。真好。今仔日听老大人的话，真正是较赢我读遐尼侪年的册。大人伤过客气啊！老大人，小弟大胆，请问老大人，你的字号敢是单名一个坤字？无毋对。那安尼，你敢捌张清这个人？大人，下官毋知影大人是咧讲啥。我拄仔所讲的，你无听清楚是？毋是啦，下官是想讲，大人拄则讲即个人的名是，迄是我一个亲戚的名，伊叫张清，伊的字号嘛是一个坤字，甲大人你同名，所以我想要问大人，你甲伊敢有熟识？无熟悉，无熟悉。大人，下官衙门还阁有代志爱处理，请用下官先过时，明日再来拜访顺安大人。无闲做你，下官先过时。这个小囝在咧闭什么目？我唔相信代志有这么简单，我一定要查清楚。阿青，惠梨，拜见孙安大人。遐尼晚，你来是要创啥？惠理只是一个查某囡仔，唔知影礼数。假使讲若是搅扰到大人，还阁请大人你唔通见怪。起来。遐尼晚，你来找我，是有啥物代志是？是毋是恁兜小姐？大人，你的心肝内敢也有阮兜小姐？你到底想要讲啥？阮小姐伊已经破病几落工啊，伊倒伫咧眠床顶，袂食袂困，规个人拢散落。伊破病啊？我只是希望大人，你若是有时间，敢会当去甲伊看一下？破病应该去找大夫看，而且我阁毋捌意思，我去看伊，敢有啥物路用是？心病就要心药才会当医，敢讲连这大人你都毋捌？毋捌。原来大人是一个无情无义的人。我到今日才看清楚你的真面目，我实在替阮小姐感觉足无价值的。对你这么好，敢讲你一点仔感觉都无？无毋对，我就是这款的人。即摆你知影，我从来毋捌讲过爱娶恁小姐。我甲伊之间根本就无啥物约束。既然大人你都已经讲到这么清楚啊，我想，就算我即马讲你是一个无情无义、无血无目屎的人，嘛无路用啊。
要不？你，三位小姐会看唔到人，不过我相信，人咧做，天咧看，天公伯有目睭，凡事拢会有报应的，非你个体。阿娘，拄则恁讲的话，我拢听着。阿娘，你听我讲，我甘愿你无靠着这个功名，我甘愿转去过较早的艰苦日子，我甘愿转去大破厝、穿破衫，啊，我爱饲出你这款的囝。阿娘，有足多代志，不是你表面上看起来安尼。我有我的口条，我有足多代志，我即摆袂当讲出来。我是你的阿娘呢，有啥物袂用讲？我自细汉，看你到这大汉，我一直想讲，咱虽然散车，不过无要紧，上少我有嫁出一个好囝，伊重仁重义，知影啥物是对，啥物是毋对，绝对毋是迄款忘恩背义的人。你变啊！我。雨水拍窗，滴滴有声，情泪滴落你江看无影。黑暗暗的窗外，唱你心歌，明明无情不知感觉。风雨声吵阮几落暝，失恋的人有失眠款呢。莫讲我爱唱歌是心欢喜，伤心事用唱歌袂记。你是